全文一更到底，精彩故事现在开始。柳如烟一把掀开衣服，我身材比那时候还好，依然是免费的。她咆哮：“你图啊！你他妈倒是继续图啊！我看了一眼，清心寡欲的转开眼睛，悄悄吞了吞口水。你不是跟纪伯达在一起了吗？”古无言：“你他妈是不是傻？我在醉穷的那年，捡到个弹吉他的流浪少女，她跟着我打零工，晚上跟我一起睡地下室。后来我告诉她，我要跟有钱人结婚了，不要你了。再见面时，已是顶流歌手的她把我堵在墙角，不是结婚了吗？老婆呢？我面无表情死了。她指指自己，这有个活的要不要？”柳如烟发青专辑了，和以往风格不同，这张专辑里的18首全是甜的，腻死人的小情歌。一时间，所有社交媒体全部沦陷，粉丝和路人纷纷讨论柳如烟是不是谈恋爱了。如果是真的，那简
连一个有 CP 感的镜头都剪不出来。小生最后生气了，柳如烟，你大概很难谈恋爱吧？柳如烟冷哼一声，恋爱狗都不谈。于是有人猜测柳如烟是被某个前任甩了，太过伤心，所以断情绝爱了。这个猜测很快被所有人否决，吃瓜群众们根本不相信。对着柳如烟那张好看到惊为天人的脸，能有男人狠得下心来甩她？我也不相信。如果我不是那个前任的话，我本来不想听那张专辑的，但架不住李阳一直在我旁边放，他一边放一边戳戳我。你说，大家都知道这张专辑是柳如烟写给博达的时候，会不会很激动啊？季博达就是当初和柳如烟一起上综艺的流量小生。很巧的是，我现在就在他的团队里工作，担任助理。李阳是我同事。几个小时后，有关柳如烟的恋爱对象是季博达的传言就已经在网上沸反盈天。曾经连话都不愿对季博达多说几句的柳如烟，如今一口气为他写了18首歌，网友们磕疯了，都说柳如烟终于开窍了，欢喜冤家，终成眷属，像是印证着传言一般。下午，季博达正在剧组拍戏，柳如烟就亲自来探班。来来来，柳总给咱们团队的人都带了好吃的。李阳把大包小包的奶茶蛋糕拎进休息室，同事们一边吃一边感叹，柳总也太贴心了，爱屋及乌，因为喜欢博达，所以对咱们团队里的人都好。我默默地坐在一边，看着李阳让我晚上发给营销号的通稿，里面说柳如烟喜欢季博达很久了，钢铁直女的爱要么不给，要给就会统统只给一个人，心脏像有酸涩的海水涌出来。我合上电脑，感觉胃里很难受，去走廊里抱着垃圾桶干呕了两下。抬起头时，我对上了一双漆黑的眼睛。柳如烟，她的身边站着季博达，两个人看上去般配极了。季博达看到我，有些惊讶，顾无言，你不舒服吗？季博达关心自己团队的人，柳如烟插着都站在旁边，目光往旁边看去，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我摇摇头，示意自己没事。季博达给我放了半天假，我去停车场找自己的车，发现一辆迈巴赫别在他外面，幸好车主留了挪车电话，我打了过去，对面是一个中年大叔的声音：挪车，稍等。我等在那里10分钟后，一个身影停在了我面前，柳如烟。我愣了愣，随即低下头往旁边让了让，没想到柳如烟上前一步，我俩的距离瞬间拉近。柳总，有事吗？柳如烟晃晃手里的车钥匙，不是你让挪车吗？可刚刚接电话的人明明不是他。柳如烟看了看我的二手现代，在迈巴赫的衬托下，他显得那么穷酸。顾无言，不是当时入赘豪门去了吗？他嘲讽道，看来过得也不怎么样啊。我平静两秒，突然笑了，没关系，你找到了更好的人就行，恭喜。柳如烟盯着我，我用没有波澜的眼神回望他。没想到片刻后，柳如烟暴怒了，他拉开迈巴赫的车门，拽着我上车。你在干什么？我挣扎，你是有男朋友的人，拉拉扯扯不合适。嗯，我关心男朋友的工作人员，亲自送他回家，有什么不对？柳如烟冷笑，他猛地踩下油门，车开得和他这个人的性子一样暴躁，我的头差点撞上挡板，赶紧给自己扣上安全带。天开始下起大雨，我看着后视镜里映出的柳如烟，不愧是已经红了的人，全套黑色的高定礼服，衣领上松松垮垮的缀着巴黎世家的墨镜，雪松气息的香水不断从我的左侧飘来，精致又遥远，和我当年从天桥下捡到的那只小猫一点也不一样。3年前，我打零工下班的时候，捡到了抱着吉他睡在天桥下的柳如烟，他被几流浪汉骚扰，于是直接拿着吉他反击，理所当然的打输了。浑身是伤的柳如烟背着快断了的吉他在马路上走，天空下起大雨，雨水混合着伤口的血一起流下来，我终究还是没看过去，举着伞小跑上前，处理一下吧，会感染的。我把柳如烟领回了家，跟流浪汉打架的时候，他凶得像头不要命的母狼，我给他涂药的时候，他又像只疼了也不吭声的小奶猫。涂完药，我把在便利店买的面包分了半个给他，他嫌弃的皱起眉头，工业香精，那你想吃什么？我自己咬了一大口，翻了个白眼，乔治香送的蛋糕肯定没有工业香精，一个小切角120块钱，有种你吃那个去。他不吭声，默默把那半个面包吃掉了。晚上，柳如烟在我家打地铺，白天我去打零工，他去卖唱，他唱得好，但性格冷淡，和周围的小贩都处不好关系，只有一个卖花的小伙，他对人家特友好，我打趣他，哟，喜欢人家，他就发脾气。顾无言，你脑子是不是被驴踢了？我后来终于知道了柳如烟为什么一门心思和卖花姑娘处好关系。周五下班，他抱了一大束玫瑰花在家等我。顾无言，你没有女朋友吧？我差点气笑了，哪有你这样的，花都买了才问我有没有女朋友，有也没事。柳如烟说，把他踹了，选我。我又笑，你成年了吗？柳如烟气坏了，摔了玫瑰花夺门而出。晚上睡着的我被他拍醒，这个给你。啥？是钱吗？我揉着眼睛，你怎么做梦都想着钱？柳如烟气急败坏，是我的身份证，这下放心了吧，我成年了，我和柳如烟在一起了。第一周他仍然在地上打地铺，亲亲就害羞，抱抱就脸红，18岁小女孩的纯爱程度让人目瞪口呆。终于他拍了拍床，问我，我能上去吗？上来吧。我把他抱进怀里，吻了吻他汗津津的脸。顾无言，嗯，全世界你是不是最爱我？你排第二。柳如烟瞬间火了，
他猛地爬起来。第一是谁？人民币。柳如烟，他眨巴两下眼睛，半晌自己安慰自己，也行吧，至少不是个女的。他重新在我身边躺下，满足任我从后面拥住他。回忆渐渐散去，只剩下漫天瓢泼大雨轰然落下。柳如烟踩下刹车，迈巴赫停在我家楼下。3年过去，我总算不住在地下室，而是在筒子楼里租了个小单间。我打开车门就要下车，被柳如烟拉住。你老婆呢？他说让她下来接你。我不吭声。车内沉默的僵持着，不是为了一个有钱人把我甩了吗？柳如烟冷笑，有钱人对老公这么差劲的吗？让他下来接我。平静到他去上班了，故无言。柳如烟的手重重砸在方向盘上，他的耐心耗尽了。你直到现在还要骗我是吗？谁结婚了住这儿啊？我问了你们团队的人，都说你是单身。他去问这个干什么？纪伯达听到会怎么想？不过也无所谓吧。纪伯达并不会觉得一个助理对自己有威胁，估计只当柳如烟太无聊了，在随口八卦。于是我心平气和地迎上柳如烟的目光。他死了。柳如烟的眼睛猛地睁大。对，我老婆死了。我扯开安全带。总而言之，不关你的事。我打开车门，外面大雨不止，但我还是走了下去。雨水瞬间将我浇得湿透。柳如烟没有追上来，我跌跌撞撞的往楼门口走。说这些还有什么意义呢？其实从和柳如烟在一起的第一天，我就知道她不会长久的属于我。尽管穿的破破烂烂，但能很明显的感受到这是个家境很好的女生。但我没想到她家境会好成那个样子。林城柳家，煊赫无比的大家族，商业版图遍布全国。柳如烟18岁时因为想做音乐和家里吵崩了，跑了出来，但她终究是要回去的。柳家也不可能接受我，纪伯达才是他们期待中的女婿。我朝前走着，地上有个水坑，我没有注意到，被绊了一跤后狠狠摔在地上，胃又传来钻心的痛感，我忍不住干呕起来。下一瞬，迈巴赫驾驶位的车门猛地打开，柳如烟大步流星地走下来，她脱下外套包住我，把我扶了起来。柳如烟，你脑子进水了吗？我嚷嚷。你和我已经分手。他忍无可忍，暴躁道：“少说一句，给你10000。”我下意识地闭上了嘴。你他妈还真是爱人民币啊！柳如烟抓狂，把我往迈巴赫的副驾驶座一拖，开车前往医院。我在病房里醒来，睁眼是雪白的天花板。柳如烟坐在旁边，眼神冰冷，故无言。奥斯卡小金人美女，我真不服。柳如烟冷着脸把病历丢过来。魏延，你他妈这么多年怎么还是不能好好吃饭？我皱眉。柳如烟，你说话就不能文明点？不能，你粉丝会失望的。他们都知道我就这个破样子。是啊，柳如烟一直都是这样，暴躁冷淡，脾气差，刀子嘴刀子心。当年也没少对我，但能给纪伯达写18首小甜歌，我嘴一滑，不小心把最后一句话说了出来。柳如烟脸色更黑了，这句话我非常不爱听。他冷冷道：“你之前少说话，挣来的钱全扣光，这回换我脸色苍白。”柳如烟嗤笑一声，把手里的小杯子递给我，要喝了。原来他刚才搅来搅去是在搅中药，我还心想什么咖啡味道这么怪，苦涩的气息扑面来，我退缩了，能不喝吗？一口10000。我笑笑，柳如烟话比谁都会。柳如烟一把拿过我的手机，打开支付宝扫了付款码，天降横财的机会转瞬即逝。我立刻抱起杯子，咕咚咕咚，怎么才用这么点水啊？几口就没了。放下杯子，我看到柳如烟在看着我笑，见我看着他，他立刻重新臭回脸，扫码付了钱。他站起来，从烟盒里抽出一根烟，犹豫了一会儿，又放了回去。我讨厌烟味，他居然还记得。柳如烟，我突然说，你对我这么好，不会是想跟我复合吧？柳如烟冷笑，当然不是，我只是觉得你身为博达团队里的人，病快点好，就能早点回去，为博达尽心尽力的工作。他盯着我的脸，试图寻找我表情的变化，而我平静的回望他，脸上没有一丝一毫情绪的波动。病房里一片寂静。片刻后，柳如烟摔了烟盒，忍无可忍。我靠，这和纪伯达教我的一点都不一样。顾无言，你不会压根就没爱过我吧？柳如烟摔门去，留我一个人在病房里。微微怔了怔，他是想看我吃醋吗？我曾经确实是很爱吃醋的一个人。柳如烟长得好，他个子高身材好，即使是穿着批发市场9.9元的 T 恤，也像刚从杂志内页上撕下来的模特。就算是去菜市场买把小青菜，卖菜大婶都会一边夸着这小姑娘长得真俊，一边往塑料袋里塞2个送她的西红柿。每次我俩一起去街心公园散步，他都会被举着相亲牌子的阿姨叔叔们团团围住。我俩费尽力气逃出来后，我总是黑着脸。18岁的柳如烟戳戳我，你咋了？我嘲讽，某人真是太受人欢迎了。柳如烟摸摸自己的脸，很臭屁的说，那是，不然怎么配当你老婆？我翻白眼，我跟你求婚了吗？救老婆。他摸摸鼻子，我求也一样，但这不是我也没攒够钱吗？攒够了钱就求。为了攒钱，柳如烟去酒吧当歌手，结果才去第二天，我就被电话叫去接她。柳如烟出事了，有男人往她领口里塞钱，一边伸手去摸她的腰，一边笑着问她陪夜要多少。柳如烟掏出钱砸到了男人身上，转身就走。柳如烟在的那个酒吧消费很高，来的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男人当时没说什么，但第二天柳如烟被7-8个混社会的女人堵住了。我到的时候，柳如烟躺在病床上，右臂骨折，闭着眼睛，像是已经昏过去了。我扑上去，她睁开眼，费力地伸出手摸摸我脸上的眼泪。别哭，她一说话就疼得稀奇。为什么不告诉我，你当时被那个男人缠上的时候就该跟我说，怕你生气。柳如烟小心翼翼地看着我的脸，我抿着嘴不说话，像是真生气了。柳如烟拽过我的手放到了她的腰上，你别生气，她没摸到。她小声说，就你一个人能摸。我眼泪刷的一下涌了出来，不知道该哭该笑。我摸了摸柳如烟的头，让她先好好睡一觉，自己从病房里走了出去。肇事者就在病房外，为首的女人一脸凶相，抱着胳膊等着我吵闹。然而我一滴眼泪没掉，直接走上前去，只是凶恶女的眼睛。凶恶女笑了，小子，我劝你别找事，姐几个都是有背景的人。我冷静道，我知道。阳光花园 A 栋103，你是苏先生的表姐。凶恶女的神情猛地变了，
他没有想到，我在阳光花园做过保安，不但见过他，还见过苏先生。于是我知道很多秘密。苏先生是北城钢材董事长加千金的相好，我没说错吧？这的确是不凡的背景。可如果这位千金知道自己的相好去酒吧泡小妹，凶恶女发出一声尖叫：“你敢！”我死死盯住凶恶女，传达的意思很明确：“你敢动手试试？”凶恶女妥协了：“你想怎么样？”最后我们要到了三倍的赔偿，对方承诺再也不来找麻烦。事后，柳如烟抱住我：“不愧是我老公，帅惨了！”我气得推开他：“你再敢打架，把自己伤成这样，我就不要你了。”那时候，柳如烟很怕我生气，有时候又喜欢惹我生气，生气了就说明在乎他。难道这次给纪伯打血十八手小田哥也是为了故意气我？这个想法只在脑子里冒出了一瞬，就被我立刻否决了，太可笑了。柳如烟和纪伯打两个人加起来粉丝将近一个亿，柳如烟出专辑的制作成本至少也上百万，就为了惹你生气，你顾无言算老几？更别提柳如烟三年前被我伤透了心。我打开那张专辑，第一首歌就叫《纯净心情》。我在柳如烟心里就是个为了人民币能出卖一切的男人，和纯净这个词八竿子打不着。关掉音乐 app， 我打开社交软件，想刷刷柳如烟和纪伯打郎才女貌的同框视频，好让自己清醒一点。突然一条爆炸性的热搜闯入我的眼帘，柳如烟出轨，营销号放了18张图，柳如烟现身医院，某男子陪同。这条热搜快速的发酵，等我看到时已经有了各种最新版本，许多号称是医院内部工作者的知情人士站出来发言，说柳如烟到医院做产检的，这边还在给我们博达写情歌，那边连孩子都有了。纪伯达的粉丝团气炸了，四处出征，每个新闻下面都是他们的骂声：渣女还写歌，怎么不去死？表面住孤生，背地里生孩子，可真有你的。照片不断被高清化，很快我的脸就被认了出来，这不是纪伯达的助理吗？对啊，之前纪伯达出席宣传活动，站姐拍的照片都有他，扒出来了，叫顾无言。立刻矛头又转向了我，山呼海啸般的恶评向我涌来：不要脸的小三，待在博达哥的团队里去泡博达哥的女人，贱死了！日防夜防，家贼难防。中间只有一两个路人弱弱的发言：那个柳如烟和纪伯达有确认是情侣吗？好像一直都是大家猜的吧。但这种理中客的评论很快被铺天盖地的情绪性发言淹没，各个评论区里，柳如烟的粉丝和纪伯达的粉丝吵成一团。柳如烟的粉丝在艰难辩解：陪着去医院就一定是情侣吗？普通朋友也可以一起去医院吧。纪伯达的粉丝奋起反击：得了吧，瞅瞅你们姐姐那样，看病的时候多享受那个男的的照顾，恨不得把眼神焊人家脸上，就差把孩子是他的这五个大字写在脸上了。我看着照片里的柳如烟，她死死地望着我：这么担心吗？可明明三年前她摔门离开，留下的最后一句话是：你死了都别再来找老娘。我心绪一片混乱。就在这时，一个陌生的号码响了起来，我手忙脚乱地摁下接听键，对面是一个声音：小妍，还记得我吧？我胸口猛地一闷，差点喘不上气。这个女人的声音我极其熟悉，她是柳如烟的母亲。三年前，她就是用这种冰冷又礼貌的声音，不紧不慢地对我说：小妍，你和如烟是肯定要分的，你自己主动去分，阿姨还能给你提供一笔补偿金。如果阿姨来做这件事，那你和她都会受更多折磨，而且你什么也得不到。你出个价吧，多少钱换你甩了她？我没法多做挣扎，因为柳夫人总是提前就做好了一切准备，无论你答不答应，都得按照她的计划来。就比如这次，我刚挂掉电话，病房门口就出现了几个黑衣的男人，我被一路带到了柳家。我之前只在电视剧里见过的豪华别墅，再一次出现在了我的眼前。柳夫人坐在红木椅上，脸色很难看：小妍，你会害死她。她盯着我，胃又开始疼起来。我苍白着脸摇摇头，实话实说：没有，我和柳如烟这些年来没有联系过，她去探班纪伯达，正好遇上我，送我去医院，仅此而已。纪夫人陷入沉思，似在思考最佳的解决办法。这样吧，良久，她开了口：你录一个视频，做出声明，说你和如烟没有关系，未来也不会有。凭什么？我没开口，声音来自门口。柳如烟一把推开门，大步流星地走了进来。她挡在我面前，坐到纪夫人对面：凭什么做这种声明？柳夫人脸色愈发难看起来：如烟，你知道舆论有多可怕吗？你的事业会被毁掉的。柳如烟冷笑起来：我的事业？她说：你们在乎过吗？为了让我去读商学院，我的吉他被你们摔碎过多少次，唱片被烧掉多少回？如果不是后来我红了，在国内和海外都有了名气，你们还能承认我这个不孝女吗？柳夫人的面孔一片惨白：妈，你在乎的东西不叫事业，叫鲜花和掌声。只要我还有一把吉他，只要我还能唱歌，我的事业就还在，没人能毁掉。他一把拽起我走了，我跌跌撞撞的被他一路拽下楼，塞进了迈巴赫的副驾。他没有急着开车，搭在方向盘上的手微微在抖。我熟悉他，这是他在努力控制情绪的表现。柳如烟，我轻声叫他的名字：干嘛？你妈妈其实说的有道理。滚！你歌写的那么好，是给别人听的。我说：新专辑我听了，写的特别好。柳如烟的身体一抖：你听了？嗯。我点头。所以啊，你妈妈的操作是最明智的。再说一句，你就给我滚下去。那我滚了。我拉开车门，轻声道：我待在车上容易被拍到，到时候你的风评会更差的。我抬腿向下走去。柳如烟一把拽住了我：顾无言，为什么？他几乎是咬牙切齿地问我：为什么你会觉得我在意那些东西，超过在乎你？我愣了，回头望去，我看到柳如烟的眼眶竟然红了。我惊住了，柳如烟的脸上很少出现委屈成这样的表情。你哭了吗？没有，只是因为看到了那些恶评。他飞快地扭过脸：委屈吗？柳如烟沉默了一瞬，终于点点头：委屈。做明星总要承受一些来自公众的误解。我试图安慰他，然而被猛地打断：我是替你委屈。柳如烟终于爆发了：他们凭什么那么说你？几张图就敢对你妈那么脏的话？你知道我刚才去医院
月没找到你的时候有多害怕吗？你一个素人根本没见过这种程度的网络暴力，我都怕你别是想不开去自杀了。柳如烟眼眶通红，她别过头去，不让我看到她眼角坠下的那滴泪。从出道起面临过一波又一波恶评，从来面不改色的柳如烟居然哭了，只是因为我被骂。喂，我叫她。柳如烟不回头，我戳戳她，轻声道，我没事的，真的没事。我是不是没跟你说过我小时候的事？过去我从不提起自己的过往，但此刻面对柳如烟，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安慰她。我妈在陪酒的时候认识我爸，但我爸其实是有老婆的。我生出来之后出去买个酱油，街坊都要戳着我的脊梁骨骂，骂我是脏女人生的脏崽子，我的眼睛也模糊了。所以啊，不用为我难过，我早就习惯了。现在这些网友骂的话对我来说什么也不算。我没有继续说下去，因为柳如烟突然回过身来，把我拽进了她怀里。她的怀抱太紧了，胸口雪松的香气传来，好闻到让人想要沉醉。我不敢眷恋这个怀抱，想要挣脱却被抱得更紧。我终于感到累了，我已经超过24个小时没有睡着，持续的被胃疼折磨。最终我在柳如烟的怀里睡了过去，醒来是在我家。柳如烟坐在旁边垂着头，她也睡着了。穿着高定成衣的柳如烟看起来和这个陈旧的小出租屋极其不搭配，但我想了想没有惊动她。我拿起毯子悄悄地披在她身上，结果柳如烟醒了，她一醒就立刻抓住我的手，不许跑。我吓了一跳，顾无言，我刚已经把整个房子扫视了一遍，你他妈根本就没什么有钱老婆，再骗我一句你就完了。3年前我和柳夫人见完面后拎着一只香奈儿回家，告诉柳如烟有富豪愿意娶我，我不要他了，你和人民币，我当然是选人民币。此时此刻谎言彻底被揭穿，我坐在床上不说话。柳如烟站起来垂眸望着我，时压迫感极强。顾无言，时至今日你不会还敢说没爱过我吧？没有，我说当年只是馋你身子。我诚心激怒他，18岁小嫩花身材一绝，还是免费的，我不要白不要。柳如烟果然深深的被我激怒了，就是怒气的方向是我没料到的。他一把掀开衣服，我现在身材比那时候还好，而且依然是免费的。他咆哮，你图啊，你他妈倒是继续图啊。我看了一眼，清心寡欲的转开眼睛，并悄悄吞了吞口水，你不是跟纪伯达在一起了吗？假的呀，这么明显你看不出来吗？柳如烟持续暴走，就允许你拿你的有钱老婆来骗我，不允许我骗你是吧？我也没想到会玩这么大。他的声音渐渐低了下去，我看着柳如烟叹口气，对不起，我听到他低声说，我会想办法解决。怎么解决？大不了退圈不干了，老娘重新回天桥底下卖场去。我深吸一口气，被气得头疼。他根本就不明白我有多在乎他的心腹，那是3年前的我愿意放弃一切去换的。他那么好，不该跟着我受苦，而是应该被全世界看到。柳如烟，干嘛？你还想跟我复合吗？柳如烟趴在床头，眼睛一下子就亮了。3年过去了，天桥底下卖唱的流浪小猫哥看不上了，我循循善诱走花路的大明星哥还愿意考虑考虑。我站起身来，如果你还想跟我复合就不许自暴自弃。柳如烟走了，等我得到消息赶到休息室的时候，他已经在和纪伯达谈判了。见我进来，纪伯达挑挑眉，仍旧是望向柳如烟。捆绑炒 CP 的事情是你的经纪人和我的经纪人共同商定的，我心系在即，需要热度，而你的团队也认为这能够为你的新专辑造势。当初不是没有征求过你的意见，是你亲口答应了，是你告诉我这样能气一气顾无言，如果他吃醋了那我跟他复合就有戏。柳如烟急了，他原本背对着门不知道我进来了，见纪伯达不说话才回过头来，结果一转脸看到是我，立刻没声了。我知道，我只是想说根据当时的判断，这件事我们双方各取所需。纪伯达说，不要搞得我像个逼你的坏人，本来我们捆绑炒一段时间的热度再渐渐淡下去，公众就会默认我们的绯闻是假的或者已经分手了，不会对我后续的事业或者你的追夫之路有什么影响。之所以失控成现在这个地步，也是你自己沉不住气一顿乱操作让公众误会了。纪伯达心平气和，我说的对吧？柳如烟，柳如烟垂头丧气，像只委屈巴巴的小猫。纪伯达转向我，顾无言，在你心里我不会也是个恶毒男配吧？不是，你要的自始至终是热度。我在他身边坐下，伯达，你现在有两个公关策略，一种是最稳妥也最常见的，就是全程保持沉默，但你也知道这样的话你在这个新闻事件中只作为单纯的受害者出现，形象非常单薄，不会给人留下什么印象。而且最致命的是绯闻女友出轨普通素人这种爆料对你明星地形象其实是有损害的，尤其你正在争取的下一部电影的角色还是勾魂夺魄嘴甜心狠的男人。纪伯达抬起眼睛望向我，他沉声道，告诉我第二种。我不紧不慢地说，第二种公关策略很冒险很大胆，但如果能成功你在整个内娱的历史上都会是第一人。纪伯达挑起眉，我清晰地看到他的眼中燃起了兴奋的光。我了解他，在他的团队里工作了几个月，我经常听到他的言论，黑红也是红，富贵险中求，不入虎穴焉得虎子。从某种意义上来说我欣赏这个男人的野心和勇气，那么现在我只需要助推他一把就能实现某种程度上的双赢。当晚纪伯达接受了几十家媒体的共同采访，这是一场内娱从来没见过的采访。在采访中纪伯达大大方方地承认了自己和柳如烟是捆绑炒热度，内娱谁不炒？他说，老子炒了但老子敢认，只要对我的事业有帮助我跟谁炒都行。对了，下个月我的新戏就要开播，大家多多关注。记者们全被这种敢说敢讲的程度震撼了。那请问纪先生，柳如烟那边愿意配合炒热度也是因为要宣传新专辑吗？不是，纪伯达撇嘴，他那个恋爱脑纯粹是为了气他前男友。对，就是被你们拍到的那个男人。顾无言，他当时陪柳如烟过了很久苦日子，柳如烟忘不掉他，又怕直接去找他被拒绝。采访结束后，当晚排名前10的热搜里8个都是纪伯达，他彻底出圈了，成为了年度现象级的新闻人物。内娱炒 CP 的明星不下几百个，只有纪伯达一个人敢站出来承认，这非但没有给他招黑，还引来了一堆粉丝。达哥，内娱唯一活人，尤其帅成这样了，
还甘于在人家的爱情里当电灯泡，你们懂什么？达哥心里只有事业。季伯达给了我一大笔奖金，你应得的。宣传工作做得好。他笑了笑，顾无言，我要独立出经纪公司，自己开工作室了。你来给我当宣传总监吧，听说有我的对家来挖你，你会答应吗？我摇摇头。你在我最艰难的时候给了我一份工作，而且薪酬比平均水平高 30%， 我其实一直很感激你。那时候我上一家公司的老板卷款跑路，拖欠了我半年的工资，我不得不重新去夜市摆摊来挣生活费。幸好季伯达给了我这份工作，让我有机会进入全新的行业。季伯达愣了愣，最终笑了，虽然很想认下来，但是他凑近我的耳边小声说，工作是柳如烟求我给你的，不过我后来留用你确实是因为你干得好。季伯达耸耸肩膀，说真的，我有点理解柳如烟为什么那么喜欢你了。另一边，柳如烟也接受了采访，他说18首歌都是写给我的，他当时骗我说他结婚了，所以我就想，如果他和老婆来看我的演唱会，我就对着他唱那18首甜死人的歌，他老婆听了肯定气死，然后我就能重新追他了。网友对此评价，幼稚自私不可理喻，但有一说一，是真他妈好客，咋就没人这么爱我啊。接同款恋爱脑男友，如果没有的话，恋爱脑前男友也行。幸好柳如烟之前的公众形象就一直非常放飞自我，所以也没人说他塌房。一切平息后，一天清晨，我出了门，便看到带着黑超等在楼下的柳如烟。他看到我，愣了愣，穿这么好看干嘛去？我说去相亲。柳如烟脸都白了，和谁？哪个女的？我说气你的。柳如烟愣了愣，随即气急败坏，骗我很好玩是吧？他说3年前骗我，3年后又骗我，我再被你骗一次，我他妈是狗。我打断他，其实也可以是真的。季伯达告诉我你来找我了，所以我特意打扮了一下。他愣住了。柳如烟，我叫顾无言，今年22岁。我还没说完，柳如烟就猛地打断了我。我答应。答应啥？结婚，不是来和我相亲吗？他一把拽住我，我宣布相亲成功了，可以去结婚了。我就是说，这进度是不是太跳跃了一点？不管，柳如烟扯着我一路飞奔，扯正了你就不会跑了吧？显然，我和柳如烟结婚，柳家是不会同意的。柳如烟直接拍了2个红本本发过去，是我俩的结婚证。他屁的，我在旁边默默翻白眼。他当柳夫人看不出来吗？尤其是男性法定婚龄22周岁，我还差2个月。没想到柳如烟对我也很不满。顾无言，你不是很会演、很会骗吗？去骗我妈，别老来霍霍我。咱俩就跟我妈说，有小孩了，大事已定了，她不同意也得同意了。我被气笑了。柳如烟，其实我骗你的事情还有很多。柳如烟突然沉默了下来，我也骗了你很多。比如呢？比如我说老娘死也不会再来找你了，结果第二天我就又来了。柳如烟喃喃，我回我家把我从小到大零花钱的存折偷来了，我想着你不就是爱钱吗？钱我也有，只要你还跟我在一起，图钱就图钱吧。结果你真他妈绝情，连人带东西全搬走了。我就没见过有人搬家搬这么快的，还把我所有联系方式都拉黑了，微博小号也注销了，我根本找不到女人。我沉默，我当时几乎是想逃命一样连夜搬了家，因为我知道但凡晚一天柳如烟回头来找我，这个手就分不掉了。有钱人是假的吧？就算收钱了也只可能是我妈给的。柳如烟说着突然有点好奇，哎，我妈给了你多少啊？我沉默了很久，翻了个身，睡吧。柳如烟把我又翻回来，说睡吧，不说你今天晚上别想睡了。500万，我妈没这么抠。1000万，顾无言，你敷衍的语气都快溢出来了。2亿，柳如烟开始疯狂挠我，我被挠得失去神智，最终脱口而出，我没有她的钱。柳如烟愣住了，片刻后，她一巴掌拍到我的脑门上。顾无言，你是不是傻呀？脑子进水了吗？给你，你就拿着呀，你不是最爱钱了吗？是啊，我调整了个舒服的姿势，轻声道，我也觉得我脑子进水了，但没办法，当时就是过不去那道坎。她问我多少钱能离开你，于是我就想，柳如烟对我来说到底值多少钱？想不出来，真的。实在是想不出来，所以我最后想算了，就不要钱了，这样柳如烟对我来说仍然是无价的。身边许久都没有声音，良久我转过头去，柳如烟一把按住不让我转头，你哭了没有？柳如烟，你的眼泪好不值钱，滚。柳如烟就是这样的心口不一，嘴上喊着滚，动作上一把掀开被把我拖了进去，气温在升高，呼吸在变得越来越滚烫。柳如烟，嗯，我爱你，在骗你的那3年里我一直爱着你。他沉默了很久，吻落在我的唇边，嗯，我知道这一次我不会再被你骗到了，我要告诉你，在一无所有的日子里你也是我的无价之宝。完。